你还知道回来吗？咋了？咋了？那个洗衣机你给我买了咋的？买多少钱？谁买的？你嘴里吃啥呀？嘴里吃啥？我说你，出来！你装出来呗。你不吃的啥呀？你这是啥家伙呢？这是啥呀？拿钱吧，拿钱吧，买什么？人家给我的，我啥时候买的？人家给你的，人家这活都给你。人家给的，我没买。洗衣机买的钱不？买，我啥时候买钱了？我啥没钱？你是洗衣机值多少钱？你媳妇没点说吗？还多少钱？啥时候买钱的？200块。我那是好洗衣机啊。那多少年了？年纪比我都大，还200块？谁给你200块啊？都能买110块钱，我给小兰10块。啊，你给他10块。啊。他买冰棍了，你这是买洗脚的了，是哪的到底来？100块钱我洗谁脚啊？你洗脚我跟你，俺弄点钱给俺，你搁你哪的？你给我知道买东西的呢？谁让你搁这买东西呀？他叫买的，他说他要吃冰棍儿。他说他是你买的，你说他买的，你胡编。他说他想吃冰棍儿。他想吃冰棍儿，他不叫出去洗衣机了吗？谁出这个点呢？他出的点呢？他出的点了，他出点了，我打死你个仗！你吃饭你吃谁都给你吃。他叫买的，他说他想吃冰糕啊。谁不说的？谁买的？告诉谁买的？这个货是谁买的？谁叫买的？谁要买这个货去？谁买的？你想吃冰棍儿？你说是不是赶冰棍？你给我说的，你想吃冰棍儿？我啥时候说的？你没说吗？我啥时候说的？我说的。我说的钱我能拿吗？你问我有钱没有？我说你问我有钱没有？我说我没钱啊。你说你想吃冰棍儿是不是？人打，看你俩打谁打死你！家里我问你。这你俩我，这让我东西卖，我看俩谁鼓捣鼓谁那啥。没有人。给我丢了！丢了！你给我丢了！你给我这个你，你这我丢了！谁弄的？谁弄的？啊！丢了！谁叫卖的？你谁卖的？谁卖的？我谁卖的？干了！丢了！谁叫我买的？我丢了！这不是我买的。你也丢了？丢了！我丢了！丢了！丢了。没啥给俺丢，都是这人的。他咬我！他咬我！丢了！属狗的吧？你出哪样的卖着？我也没花。你在我这花，他说他要吃冰棍儿。他这不是这个钱给你了，该问你了，他吃冰棍，他吃10块钱冰棍，你不让我买，人家处理了。他说买冰糕啥你还多？那不是我先说的，我也没说，他先说的，他想吃冰糕。丫的谁出的？他说买冰糕。少妇的谁出的？那你管人闭嘴，你别吃，你别去，你别去啊，你别说买。我啥都管，人家屋子给我整好了过了吗？人给我整卖了过了吗？人家啥都敢卖的。不要弄了。叫谁来着？你呀？放谁来着？我叫你揍你个炸你，要打吼你我跟你。啊！你这钱我花完了，你搁这你说斗来了你还，人家现在处理你人家，不是你说你挨得轻，你给我洗脚也拿钱，还不没洗，人家你啥都买，叫老娘卖了我去，人家得给我知道东西了，你破，人家就白家死人，你也不干，还不会回家，看见通风之类，你我。我你个炸你！